我是乐乐，要订阅我的频道哦，嘿嘿嘿嘿。啦啦啦啦，乐乐，哎，看我的，踢，再踢，嘿，嘿，我已经踢很大力了，为什么球还是一直掉下来，不会像月亮一样高高挂在天上？我再试一次看看，我踢，哈哈哈，这次飞好高，应该不会掉下来了吧？啊，怎么还是这样？乐乐，你在做什么？机器人，我在踢球，我想要把球踢得跟月亮一样高，可以高高挂在天上。不过球怎么都一直掉下来。哈哈哈，乐乐，你有没有听过万有引力？万有引力？那是什么啊？那你听过一个科学家被苹果砸到的故事吗？我没听过，哎，你快跟我说。好吧，那乐乐你要仔细听哦。我今天要讲的是科学家牛顿的故事。很久很久以前，在西元1642年的耶诞夜，英国的某一个农村小镇上，艾萨克·牛顿出生了。刚出生的牛顿瘦瘦小小的，大家都没有想到这个小男孩将来会成为现代科学之父，在科学上有很深的影响。牛顿小时候是由奶奶抚养长大的，到了国中，他到外地念书，开始寄住在一位药师的家中。药师的家里有很多书，好学的牛顿整天都埋在书堆里看书。有一天，他看到一本写了机械制作方法的书，充满好奇心的牛顿马上就跟着书上写的做出一台风车，而且还是改良版，可以用老鼠跑步来启动的风车哦。哦，原来牛顿也是小小 maker 哎。不止这样哦，牛顿也开始研究各种风筝，看看哪一种风筝可以飞得最高，甚至做了一个灯笼绑在风筝上来吓别人。牛顿好调皮哦。对呀，不过牛顿在做实验的时候可是非常认真的。有一次，牛顿要煮鸡蛋来吃，但因为太专心了，而把放在鸡蛋旁边的怀表拿来煮呢。牛顿的专心认真让他发现了许多事情哦，像是透过三棱镜的实验，他发现白色的光是多种颜色，也就是像彩虹一样有多种颜色，像红、橙、黄、绿、蓝、靛、紫所组成的。接着还发明了反射式望远镜，让我们即便是很远的地方都可以看得很清楚。再来是发现跟我们刚刚说苹果从树上掉下来有关的万有引力了。传说有天牛顿坐在一棵苹果树下看书，突然树上掉了一颗苹果，正好就砸在牛顿的头上。于是牛顿拿着那一颗苹果就开始想，为什么苹果是往下掉的而不是往上飞的呢？是不是地球有一股力量把苹果往下拉？如果有这个力量，那为什么月亮不会往下掉呢？对啊，为什么月亮不会往下掉？我的足球跟苹果一样都会掉下来呢？牛顿也研究了很久，终于推理出物体间都有万有引力，也就是说两个东西之间都有互相吸引的力量，就像是地球跟苹果，地球跟月亮，地球跟乐乐你的足球，它们之间都有一个互相吸引的力量哦。足球和苹果，它们飞出去的速度跟力量比起地球的吸引力量更小，因此它们会掉下来。而月球跟地球之间一样有万有引力，
但是因为月亮往外飞的速度很快，地球的吸引力没办法把它拉下来，只能让它绕着地球转，所以我们才会看到月亮高高挂在天上。哦，有点难，但是好酷哦！原来我的足球跟地球之间会互相吸引哎！哈哈哈，没错，这就是牛顿发现的万有引力。牛顿的发现在科学研究上做了许多贡献，因此他也被称为现代科学之父哦。哇，牛顿好厉害哦，他发现了好多东西，我也要变成跟牛顿一样厉害的人。乐乐，我也相信你可以变成很厉害的人。谢谢你，那我要跟牛顿一样专心研究，再来试试看能不能把足球踢得很高，跟月亮一样高。